白好马骨，骑脚踏车白人步，你娘鸡排把汉道路，现主是要去买便路，二人开车白好马骨，骑脚踏车白人步，你娘鸡排把汉道路，你有大改的乌多摆，我山猪断啊你莫搁派，我讲一百，干破你娘咧炒直白，八加九要去拍桌球，4、5、6、7、8加9，了条好，你娘鸡排你做嘛黑乳头，吃一个臭臭的破脚馆，咖你娘鸡排白红干，加酒夜店把妹妹拆掉你的输精管，西3把要大改爆起来，撞电线杆，阿嬷说3+95，然后还要改排气管，这我狗哥你们瞎啊！